时间一拖，暂时卖搁想遐多，任何梦都已做着，不免搁解释。一时间一拖，最累的人上坎坷，阮是无人要爱的，只好甲伊讲笑话。请问一下，因为有些人就不太爱出门、啊、如果真的要在家做一些比较有效率的运动，会是什么？像我平常就是在家里面跑超慢跑。超慢跑？什么是超慢跑？比你散步的时候还要快，但是比你慢跑的时候还要慢一点点。你示范一下好不好？需要节奏的帮忙吗？是，他会，我手机会下载一个节拍器，然后它的节律是180 BPM。对，是这个吗？对啊，对。好，那麻烦你超慢跑。就是这样，就是 最重要的是你的脚跟跟脚尖跟脚跟、啊、然后就是离地的速度会要非常的快。那手不用这样吗？还是只能这样？可以，因为这是适合大家都可以一起做的。这速度一开始会有点难适应，可是你跑久的时候就 OK 了。那要多久？就大概多久才有效果？官方是建议30分钟，但是尽大家能力所及，我觉得能跑15分钟之后开始，我都觉得非常 OK。我这是走路还是跑步啊？对，就这个意思。介于这之间，对，因为他就不会累。美人姐现在有点像空姐在走台步。请问需要鸡肉饭还是咖喱饭 ？Coffee, tea, or me？ 请问你要红酒还是白酒？叫你们做厂长给我过来。经济舱只有啤酒。哎呦，等一下，好像会喘哎。还是会累哎。会，可是不会到真的像我们一般跑步机那么累。那这样对膝盖比较不会那么受伤，对不对？对，真的跑起来是膝盖的撞击力很大，是非常适合长辈。一天要跑几分钟？我是建议大家，如果真的是没有在运动，我觉得可以先从慢慢的10分钟、15分钟慢慢增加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其实我有大概看一下那个相关的这个资料写哦，它虽然叫做超慢跑，可是你只要这样做一个30分钟的这个。运动它是可以有效燃脂啊，是啊，要穿球鞋吗？要穿慢跑鞋吗？不用，因为像如果我在家跑的话，我就是会穿着袜子，然后铺瑜伽垫，然后就是播着超级有人榜就开始跑这样子。哎呦，这个功啊！哎呦，因为我们不是每一个都有180的这个节奏啊，对不对哈？那你今天带来什么歌曲呢？江蕙的《一嘴干一杯》。一嘴干一杯，我今天要带来的是向慧玲的《我爱的人不是爱我的人》。我今天要带来的是徐福凯老师的《棒红吹》。好，来，掌声欢迎三位。天已经黑，吵闹的台北街，凌乱的轮回，西边甲海西，城楼心飘飞，世间的恋爱歌，全是白掺话。一干一杯，暂时莫搁想遐多，任何梦都已做着，不免搁解释。一嘴干一杯，醉累的人上坎坷，阮是无人要爱的，只好甲伊讲笑话。是笑话，恋恋的一首歌，愈唱愈怨切。一嘴干一杯，暂时莫搁想遐多，任何梦都已做着，不免搁解释。一嘴干一杯，醉过的人上坎坷，若是无人要爱的，醉落一个算一个。暂时莫搁想遐多，任何梦都已做着，不免搁解释。一干一杯，醉过的人上坎坷，阮是无人要爱的，只好甲伊。
谢谢。